原标题：朱元璋宴请群臣，席间跟功臣把酒言欢，转眼却下令把他老婆杀了。文格瓦拉同知名太祖朱元璋雄才阴狠，果于杀戮，哪怕官员们犯下很轻微的过错，往往便会被杀头，甚至有灭族的风险。不仅如此，朱元璋有时还会因为一些琐碎小事便对功臣的家眷也大开杀戒，其中最典型的事件便发生在头号开国元勋徐达之妻谢氏身上。谢氏仅仅因为说了句玩笑话便被朱元璋活活打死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徐达元